你别在我的坟前哭，挡了我轮回的路。而什么叫多余？夏天的棉袄，冬天的蒲扇，还有等我已经心冷后你的殷勤。三，已经将整个青春都用来检讨青春，还要把整个生命都用来怀疑生命。四，我这人从不记仇，一般有仇当场我就报了。五，你要是鲜花，以后牛都不敢拉粪了。令我以为你只是一棵在中间的树，没想到你还是一棵三两树的组合。七，永远年轻，永远壮嫩，永远不知好歹，永远热泪盈眶。八，我爸面对我发烫一事发表了看法，没有韩红的命还得了韩红的病。九，你来，我信你不会走，你走我当你没来过，我们该这样对待缘分与爱。十，曾以为我是那崖畔的一枝花，后来才知道不过是人海一粒渣。十一，当我们是少数时，可以测试自己的勇气，当我们是多数时，可以测试自己的宽容。十二，现在你骂我是因为你还不了解我，等你以后了解了我，你一定会动手打我的。十三，在职场中就应该像柯南那样，有一种我走到哪就让别人死到哪的霸气。十四，一日不读书无人看得出，一周不读书开始会爆粗，一月不读书智商输给猪。十五，有的人聪明的像天气多变，有的人傻的像天气预报，变天他都看不出来。十六，石头记告诉我们，凡是真心爱的最后都散了，凡是混搭的最后都团圆了。十七，很多事都介于不说别屈和说了矫情之间。十八，通往成功的路总是在施工中。十九，你喜欢我天使的脸孔还是魔鬼的身材，我就喜欢你这种幽默感。二十，我不下地狱，谁爱下谁下。二十一，自己选择的路跪着也要走完。二十二，我也不是非你不可，你也不是非我不可，一切只是一场误会。二十三，想你的眉眼想到模糊，突然觉得思念大都如此，越来越淡。二十四，在今年后感叹那两个少年，一个惊艳了时光，一个温柔了岁月。二十五点九个橙子分给三个小朋友，怎么分才公平，杀死四个小朋友。二十六，如果他对你说忘了我吧，你就告诉对方对不起，我一直没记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